选房车最重要的就是安全和舒适性，最好是一台车能满足日常所有的需求。这说的不就是多功能的深顶房车吗？福特 V362 的底盘， 2.0T 柴油发动机， 9AT 自动挡变速箱，底盘厂家终身质保，给您无与伦比的安全感。途锐欧前脸黑色闪耀银金属漆，铝合金轮毂，妥妥的商务外观。5.38米的车长，2.17米的车高，地下车库也能进出自如。核弹六人，中间两个寒空座椅，通风加热、按摩、腿托，这些都有。用来接送客户不失面子，接送孩子安全舒适，长途出差也不怕腰酸背痛。想要躺着休息，直接将后方的两个乘用椅放倒拼床即可。热了有空调，冷了有柴暖，还有冰箱随时随地储存爱吃的零食和饮料。想上厕所，车上也能解决。户外露营的时候也只需一键深顶，在上面赏星观月是不是挺爽的？两边挡板关上，晚上就能舒舒服服的睡一觉。偷偷告诉你，做饭的工具我们可以送一套便携式的柴油灶，自己也可以背上烧烤架等炊具。整车标配400安时锂电，有5度电，3000瓦逆变器，90升清水，50升灰水，喜欢这台车吗？评论区告诉我哦。